Hello，大家好，我是小梁。这个娃现在的话咳嗽已经有点严重了，就是昨天晚上一个晚上都在咳白天的话他不怎么咳不知道为什么一到晚上的话就是不停歇的咳，就是一整晚都没有睡过，然后他现在的精神状态还不是很好所以说等一下小梁要带他去那个门诊去看一下，可能他的话还要去做一下那个雾化，他可能好的快一点。这些东西的话是之前用过的，去年去那个门诊的话，就是现在咳的有点严重了，昨天到今天都没怎么吃他就是整天喝水，就喝这个凉茶。饭的话也不吃，然后的话那个粥的话也只能吃一点点，所以我今天带他去看一下，做一下雾化好的快一点，要不然的话真的是小孩子太遭罪了。去来，把口罩戴起来。到了。帽子都被搞了一半了，被扯烂了一半了。就是他那个可能那个感冒嘛，感冒他就是有点痰，可能就是吹风扇吹多了嘞，不吹又热。等一下干嘛？快点，拿药走。可以走了，都热了。走。拿好药走了。哎呦，好热呀今天。哎呦，终于有点风了，回到没有打针，只是开了药，开了一点点药。这个开了一大袋的药，32块钱。本来说想让他做雾化的，他又说不太严重，不用做雾化，所以说这个都白拿来了。他说不用做，就开了几天的药。是吧？等下回去我们就吃药了天天喝这个吗？吃药呀，吃药了以后就好了，快快的了脸色都苍白好多了。医生说给您喝水，要多喝水，多喝水才好得快你看你这2天吃不了东西，你看脸都白白的了，人都不精神了，知道吗？对了。再煮给我咳嗽。你咳嗽不煮什么东西？那些莲藕莲藕可以吃辣椒是不可以是吧？休息一下，我们就回去了走回去好了，我们到家了这个是那个刚才医生开的药，一样1包，然后这是那个1支然后我现在要开药给涵涵来吃药了再点赞去。点赞。加高。上来上，姐姐。勇敢。太勇敢了。
的，棒啊！这很好啊。这个手啊，这个手。点赞，上加100人。啊。第三个，这个手啊，好的。上加100人，勇敢。勇敢。好。干完啦，太棒啦！给大家看一下，喝完了没有？来，完啦，点赞。来，上加你好久了。上加100人不许变，上加100人不许变，好了，上加100人。棒！棒！好了。